的直播的声卡，它的名字叫 TTK6。然后这个声卡呢，它有很不同的地方在哪里呢？首先我要先跟大家介绍，它总共有8个就是音效，但是它8个音效呢，你每一次按的时候，其实你短按跟长按它各有2种哦。例如掌声，这是一种，但是如果你长按，它就会有2种啊。例如说像笑声，然后再长按。它就是会有2种，所以音效总共有8种，可是其实它加起来总共是有16种哦。然后再来呢，就是这个新的声卡呢，它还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是，它可以就是特别去调整你的音效的声音，你的音量，你可以调整你音效音量，它两边都会有一个很像 WiFi 的格子，这边是音效的，每一格的声音它都会变，这个就是大跟小，然后你的那个音效的声音就会有不一样，然后有大跟小，然后还有一个很特别的这个按键是直播的按键，就是当你在直播的时候，你只要按直播的按键，你的观众所听到的声音的音量也可以从你这边调整哦，在这里，只要我按这个，但是这个主播这边是听不到的啦，你可以看自己的格子，就会知道你的观众听到的音量大小大概是在哪里。然后再来呢，就是还有就是它的变声的功能。像我现在这样就变成男生，然后还有女生的声音，怪兽，有各种不同的声音，按就可以取消了。然后还有像这个地方是我们主播最常用到的混音的功能，总共有5种：小混、中混、大混、聊天跟喊麦，总共有5种声音，不同的回音 reverb 的部分。那现在我就用小混，然后唱一下歌给大家听听看效果。都忘掉，做不做得到？你明白我心在燃烧，因为你，因为你。你心中的话，我全都想听，能不能相信？写一首歌，谢谢大家。